来人生路，披挂斗阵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欢迎在下昼长的时间准时甲张磊斗阵来看戏。今日咱们继续来看《太子别端》。皇宫内的两位殿下，现在已经大汉了。那皇帝年纪也大了，应该啊，得立一个储君了。那自古以来，以大为土，加上这个大殿下精通文武，所以大殿下顺利成长的，就被立做太子。不过这个李殿下唔好哦，两兄弟之间啊，就有了这个隔阂。这里兄弟两人到田上山去打拉，拄到丹霞，丹霞女扮男装做一个招呼。那太祖甲李殿下拢看出来啊，伊是一个查甫心，而且生了非常的标志。那太祖甲李殿下同时看上丹霞，可惜啊，伊真紧就消失伫山那当中。那到了下昏的时阵，太祖又拄到丹霞，那而且佫知影了伊的一个身世。伊的阿兄佮阿嫂逼伊嫁予一个六十几岁的老人，那这个丹霞当然是唔愿意，所以啊，就自厝内逃出来，稳固伫山那当中。那爱慕丹霞的太祖就表明了家己的心意，以玉灵佩为信物，佮丹霞私定终身。那这对丹霞来讲，到底啊是一件好代志，还是歹代志呢？故事说落来又会怎样的发展落去？赶紧甲张磊斗阵来看戏。将你请到另外一个所在啊！请到另外一个所在，是啊，就是在凤凰山下遐一座别墅，予你在遐较清静。多谢殿下。殿下。殿下。头也戆袂。什么声音嘛？哎呀！
啥做啥？殿下，我交代你做的代志，敢做有好事啊？哦，有。禀殿下，龙山别墅打扫一遍，车马现在山下候等。那好，等啊，咱就紧下山来去。请问殿下，那叫草药？草药太低了。对啦，姑娘啊，这殿下要你乡亲好，你去过遐草药，紧随路边行。快快头前带了。是，行吧。多谢殿下。已经人去厝空。哦，那小物件难道啊会飞天影坠地，引我跳？是。厝前厝后找无人，一定搬迁别处里去。搬迁别处，两个人难道本桥的手掌心金刀洞？在。哼，花费一年时间薪水，无想要进屋啊！伊啊，已经生囝了。对，是啊，奴婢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才找出这副命叫替咱的，现今伫你龙山卡。你可知进屋的丈夫是啥人呢？咦，是啥人？讲。哎呀，事关重大，我来讲出我的性命的担保。有我的担保，你惊什么呢？这个嘛，卖讲啊，我知影啦。吼吼。唔知电脑数据乃是何人？伊呀，是我奉行总国志。殿下英明，殿下英明，这可是你讲，奴婢并不乱言。不过，奴婢所作所为，全是为义殿下你哦。好高贵奴才，也不快倒了。是，走。
山下风景，这就是国宝玉良配，金睛上以你为记，等待来日。等待来日。来日，小那是定居大宝，一定奉你。一定奉你。奉你西京贵妃。西京贵妃哦。只是你。只是你。你出事千万不可泄露禁忌，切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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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殿下，殿下。我今上前见你，是殿下吗？正是，快去。是。夫人是伊啊，不是伊啊。楚卫夫人，你。伊，当今是殿下吗？伊是当今二殿下，我今上前见你。二殿下。正是，去。是是。几贵日殿下，免了，我来问你，这一日可是你生的吗？啊，正是，正是我所生啊。那你丈夫是啥人呢？伊是是啥人？讲讲，如不是讲，恁母囝性命就难保了。我母囝性命难保吗？正是讲，哎呀。啊你给叫
定是恁破红烈影，破病微微。主教，快讲出你丈夫是啥人？那无本宫就对你无情了。哼，主意是破，瞒也瞒不了。看你以后是老实讲来，可保恁母仔平安无事啊？不过母仔平安无事吗？这是讲。既是唔讲，金大同在，囡仔乖乖，十四，四，七万。小小的字，还有何罪？是母哥啊！我管你母哥不母哥，无好细囝，就是十斤仔囝。金大同在，乖乖，十四，四。如今你要是恨怪你，再讲一样吧。让你操心也难陪，金多动在，行是。你定口口声声，你问我点几名字，不回你是想要将伊害掉，想要将伊斩了吗？好，我讲好。你就为我听，哎，我你夫君啊，我一辈世父命母，几千岁虽有负债，我无敢念啊，从来无悔何可悔？你这阵人更加欺骗不忠，真是该死，该死！对了。不可动容！楚为虎主，亏你要是老实讲来，可保恁母仔平安无事啊！不过母仔平安无事吗？这是讲。是啊，是啊。有两块。红兄啊，你来这多嘛急事呀？红爹啊，你不可再做何作何为，欺负良家妇女。何作何为？红兄你这么污蔑他人呐、啊？殿下，快救救民妇吧！啊，你是啊，民妇替丹下本大县里哥一半钱到处里来呀、啊。啊。那这英里来是是啊，正是喏，所生啊！二殿下，凡事好，落以和为贵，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啦。好，庄公，啥人要你出水？哼，多管闲事！哎呀，龙马是你，龙马是你，龙马是你！红兄啊，你可知真伟？伊怎样啊？四十斤啊！啊，你点去？怎样啊？无好生计啊！不是十斤，难道啊，又是两处吗？你依我住好。哎呀呀，红兄，你如此烦恼，莫非那个跟你生？哎，此事依我无关啦、啊。依你无关，哼！堂堂皇家太子，竟然好自以为，你看这个浪费。当当皇家太子，竟个好处以为，此事那是传扬出去，又是皇家的个大业。将前夫不敬，二回宫中又望母醉酒，是皇帝。哎呀，你爹啊，爹啊，爹啊！
平时笑黄花。二位兄弟，新年早，出了何事？因何兄弟反目成仇，小丘一剑，情何体统？这洪师傅，不好，你心怀良缘，因何不在宫内静养，到此而来，所为何故？回禀父王母后，洪师傅才在内宫静养，门庭太子兄弟众多，得来贵何为贵？原来如此，恭喜洪子。母后，相言道，主不敢负过，敌不共下错，你这所为何故？不好啊，心事啊，是为带兵江山，千秋得业，再可扶贫富贵呀。哦，此话怎讲啊？父王不好吧、啊？恭喜新年在，恭喜所讲，可是事实啊！回禀父王母后，这官兵是皇帝破风掠影，意图欲害伊我，意图陷害伊你，恁是兄弟，为什么要害你啊？因为新年是主君嘛，我爱妃心怀良缘，这是呀、啊。东东太子将来是要继承皇位，怎能不做梦无疑呀、啊？嗯，恭喜皇帝，父王兄弟，必以和为贵，切莫以恨还乡，退掉，上皇回禀。父王啊，皇帝我所讲句句属实，你不要贪我皇位呀！皇帝，对。父王，如果不信，我这来，我奉迎有两会。阿兄来，苗姬。孤真是有两会，土配将何里来？是将那十进新乡巧教何左干金都洞也在场。啊，何左干金都洞。没在。有两配，可是将那二字新乡巧出来吗？为兵万岁了了，出土千金万卡。处理
谢红姨，心里在，初九两配是你随心所待啊，这正是心里随心所待，是你去敬上他人啊，这是我，是我。回禀父王母后，今日真兄殿下不幸将玉龙杯失落在沙箱。哈是啊，是啊。皇嫂啊，你何时问我嘞？这玉龙杯分明是奉行敬上前后的。父王如果不信，古调前后一宫一问便知。禀万岁，应该调那名副上殿每一个兵兵。伊现在何处？现在五妹我后子。大姨进殿。娘子。你叫何名何姓，家住何方，将事讲来。万岁用兵啊！先生，多也可怜呐、啊。是啊，女扮男装本是不该，但也情有可原。提当下，那这儿子是何人所生？啊，正是罗所生啊。那李副官呢？禀娘娘，方才日殿下已经问过了，公爷呀，并无副官。何总监。你真是糊涂，那无副官，哪来儿子呢？是，我真听过啦，真条李尊孝，曹元，我再问你，真条李尊孝的父亲乃是何人呐、啊？皇叔，你我怎样啦？朱六，金殿独好。心腹地错，心腹地错。提当下，儿子到底是小龙所生？方才已经讲过了，乃是龙所生啊。哎，可是问你的父官呢？提当下，你可知这个方家方位之听？再讲迄个玉龙杯，乃是方家之宝，竟然啊被你所扣。皇叔，你我又是个怎样啦？我讲恁夫妻再用夺天棍，休想妄想！你好，人尽皆知，休想抵赖！住口！哎呀，民妇啊，民妇，你可知影？处事虽小，可是却关系重大。你可知影吗？民妇知影。那讲问你，应儿之妇。伯父
何来险咩？望中得台，那这个玉龙配是山顶所求啊！望罪不如见楚王，好以美情心理就是。好，国王就将楚王交乎你心里，退掉，退掉，上马回京。替当下大将军等，南总高音南京还不快快交来，带领用兵啊。既来理所当然，既然您的相差太平天十月七十是太多天，我不过将你万难实现，将我当万心想，我一心事都也可怜，为何为高义殿下？什么殿下不殿下，我确实都唔捌啦。那无高音殿下，哪来恩赐呢？对对对，乃以江湖之来。是，老大人，这前途铁口当的，那无当行，于是唔肯照讲的。嗯，哎呀，人替当的，天锤地斩。嘿。Okay.
屁堂下，并非轻浮应付，楚南人并非定营之辈，我应该为伊周全解释。屁堂下，你讲的可属实么？确实属实啦。大姨，你有意话叫？请问，老大人，你就只有楚雪杰吗？是啊，伊方才已经讲过，过往男人真多，唔知啥人是小孩父亲啦。那叫两位江河之来呢？对对对，那叫两位又是江河之来啊。是啦。良配被你所求，你但讲无妨啊！是啊，大人啊，这个良配乃是我山顶所求的啊！洪兄，你更加有功。皇帝，你是伫咧讲什么有功啊？真好，被你顺口讲出，唔是有功又是什么呀、啊？你，皇帝已经讲过，乃是山上所求啊！老大人，公堂之上有人有功，楚政府那无同行，伊是唔肯招降的。嗨呀！当下阿哈双击，
看到这说下来是不是有个大的抛接来等待等下那故事到底会怎样的发展下去想要知道说下来个情的发展观众朋友会记得明天中午的这里